着天下之事，分久必合，合久必分。大一统结束之后，便是纷繁的乱世，也许生灵涂炭，也许灵光一现。大鱼茶馆之话说南北朝正在播出。本节目内容改编自陈宪著作《悠悠南北朝》，该书籍已经由重庆出版社出版发行，电子经教版可在豆瓣图书购买收藏。不曾清贫难成人，不经打击老天真，自古英雄出炼狱，从来富贵入凡尘。醉生梦死谁成器，托马长枪定乾坤，挥军千里山河在，立马扬威传后人。给您续上一杯茶，我慢慢的说，您细细的品，听大宇话说南北朝。除了咱们广播直播以外啊，我们还在喜马拉雅独家网络发布，各位呢可以登录喜马拉雅手机和电脑客户端，搜索大宇茶馆选择收听。这上期节目咱们说到哪儿呢？咱们说到分崩离析，慕容氏一分为二，霸道臣子石老虎成为暴君。石宏在位的第二年呢，被先废后杀的结局啊，几乎是在一年以前登基之时呢就已经注定了的。石虎凭借手中的军事力量扫出一己之后，终于是把矛头对准了宫中。可怜的这石宏啊，刚登基没多长时间，这时候呢就面临着要下台的情况。他也深知自己大难临头，亲自带着皇帝的玉玺赶到石虎在魏郡的宫里边，表示我呀无德无能，我做不了皇帝，我请求我禅让给你，你看行吗？就是哀求啊，基本上这么一个状态。石虎呢不屑一顾，是帝王的业绩，天下人自会有结论，怎可以自己评论呢？石虎那时候受不了啊，流着眼泪回到自己宫中，哭着对皇太后说，是先帝的后嗣真的是不再会有了，于是下令准备举行禅让仪式。可是石虎这态度很明确啊，你石宏是昏庸暗弱，做不了皇帝，我是要废了你，哪有禅让的道理啊。他带着部下直接闯入相国宫中，废石宏为海洋王。石宏那时候倒是显得很有气概啊，当然这气概打引号的，十分平静登上出宫的马车，神色自若的对满朝文武说，我资质愚钝，难成大统，此乃天命，又有什么好说的呢？百官闻之无不流泪，工人无不痛哭啊。就这一段看来啊，石宏不是个昏君，那至少也是一个怎么说呢，就是一个才智一般的平庸皇帝。那你让他守成的太平盛世啊，这种皇帝呢可能对百姓而言或许还是相当不错的，因为他不惹事儿，是吧？可惜了，石宏生在了乱世，在乱世之中，他这样的人就不可能在统治者的地位上待得太久，因为周围都是狼，就他一只羊，是吧？能够在乱世中生存下来的都是奸雄。那不知想起这么一句话啊，他不知是乱世造奸雄还是奸雄造乱世。在乱世之中，一切秩序礼数都会被破坏掉，像石宏这样循规蹈矩的人呢，只有死路一条。石勒算得上是一世英明了，却偏偏就在继承人问题上犯了与刘渊刘聪一样的错误。明明知道石虎是危险人物，却始终就是忘不了他的是什么当年随着自己南征北战立下汗马功劳的功绩，迟迟不愿意予以处置。石勒一向做事果断，就这一次犹豫，结果断送了后赵的大好形势。石虎把石宏及其母后程氏和两个弟弟，另外一个石宏，他们俩这宏字不一样啊，一个是弘一法师那宏啊，另外一个呢是宏大的宏，是吧？还有石灰，是吧？关在了宫里边。后来到底是怕夜长梦多，最后还是把他们都给杀了。尽管说对石虎废帝之举不平的人非常的多。比如说羌人领袖啊姚义仲呢就是其中之一，他曾经当面质问石虎，说我以为代王乃是当世英雄，却为何接受了先帝托付的重任之后又反过来夺取太子之位呢？石虎对着手握数万枪兵的大将呢是不敢乱动的，只好支支吾吾回答啊，这个海洋王年少，我就是代行家事而已。
不过当时能做后赵之主的呀，其实说起来也就是石虎了。群臣就劝石虎做皇帝，可是石虎推脱不行，说皇帝这样的称号啊是有德之主用的，我做不了，我前且做个赵天王得了。哎，你看看很有自知之明啊，他也知道自己做不了皇帝。晋成帝咸康元年公元335年，石虎即天王位，改元建武。这个时候有件事情很有意思，什么事情呢？原来啊，根据谶语的说法呢，有这么一句叫天子当从东北来，石虎呢为之特别的困惑，最后就想出一办法来。他起驾从襄国出发，前往冀州东北的信都，哇，这是后赵东北重镇，然后呢再不辞辛劳的赶回来就位啊，就算是应验谶语了啊。哈，你想想，就石虎这人虽然残暴，但是很迷信啊。这个谶语也有意思，他没说这个天子啊是什么时候的来的，但是对于东北呢也没有实指，这个东北是到底是东北天子是更为东北的慕容鲜卑呢，还是哪儿呢？就反正也没有实指。但后来咱们这要说真的应谶的话，那还是这个东北的慕容鲜卑。反正说石虎这个人吧，生性呢特别的暴怒，用晋书石虎灾记里边的话说，就是假暴子与阳志，品枭心与狼性。做了赵王以后更加的荒淫，他的爱好是什么？出游打猎。他当赵天王头一年，有一次出游到南方，居然一直跑到长江北岸，吓得镇守长江的禁军将领上报建业的东晋皇帝，说是后赵骑兵来犯，不知数量有多少。东晋朝廷大惊啊，手忙脚乱调动了一番军队，来到长江边上一看，后赵随游的骑兵早已经远去了，朝廷内外虚惊一场，晋成帝差点啊给吓出尿来。哎呀，反正这个后赵统治的地区啊，在西晋末年战乱和前后赵之争当中呢，破坏最为严重，当时人口呢也已是极为稀少的了，这一片地方急需是休养生息。但石虎想的是什么呢？我怎么着早日统一天下啊，就对百姓啊一轮又一轮的横征暴敛，强征入伍，加上连续几年的自然灾害，后赵百姓可谓是苦不堪言，饥民遍野。石勒时期创下的良好局面让石虎这么一顿折腾也基本上给折腾没了。石虎把都城从襄国迁到了邺城，又在两地大兴土木，修建多处宫殿，准备升级做大赵天王。宫殿造成的时候，有个官员监造殿前的火炬，设计本来很新颖，上下两个大盘，上面点火，下边可以站人，哎，感觉有点像那个现代市上那点火的圣火那火炬啊，就有点那个意思。石虎对这个设计呢很喜欢，哎，没想到使用的时候呢，由于处理不善，上盘的火油漏下来了，把下边人给烧死了不老少。石虎这一生气，就把那个监造的官员就给腰斩了。石虎虽然说特别的暴虐，但是有人比他更可怕，这个人就是石虎的太子石遂。石虎自称大赵天王之后，封他为天王皇太子，对他很是喜爱啊，真是有其父必有其子，是吧？严格而讲呢，石遂已经不能算是残暴一族了，应该算什么呢？应该咱们再往深里说说，他叫变态了。他有时候喝醉了酒啊，就整夜的呢在外边乱逛，看着有房子了就从人家的烟囱里边爬进屋里捣乱，有的时候呢又跑到大臣的家里边，哎，把人家的女眷都弄出来，自己呢在这儿哎随便的奸污，看到漂亮的宫女儿，他就把他们打扮起来，斩下头颅，洗去鲜血，放在盘子里和身边的人共赏。你说这是什么？这不是变态是什么呀？后赵从石勒时期就笃信佛教，敬重天竺和尚啊，佛陀称宫中的和尚尼姑甚多，石遂看到哟，这小尼姑挺漂亮，就把她纳入宫里，之后又把他们给杀了，把肉啊和这个牛羊的肉拌在一起还煮着吃，高兴的时候还将这种食物赐给手下人吃啊，就这样的人居然是一国的太子，未来的皇帝，真是让人毛骨悚然啊！这不是变态是什么呀？是不是？当然石虎对这个儿子也是非常信任，经常把国中大事交给他审阅。可就在这个问题上，父子之间发生了矛盾，石虎这个脾气起伏不定，石遂呢将重要的事物呈送给他看的时候，他生气就说：“这俩小事何须告诉我呢？啊，一段时间看不着送呈上来的文书了，又埋怨了。哎，你现在是不认识我了是不是？啊，不理我了是不是？我已经没有权利了是不是？怎么不跟我汇报啊？”这石遂心想，我跟你汇报的时候，你说这点小事还用问你是不是？现在不问你了，你又说不跟你汇报。石遂就因为这样的事情，每个月都要遭受石虎的棍棒交加的惩罚。日子久了，这石遂啊心里边也生怨恨，就自称说我不行了，哎，怎么着呢？我有病了是不是？我不能再处理事务了，你们爱谁谁，跟我们没有半毛钱关系了啊！我要完
是不是、啊、我马上我就病倒了，我受不了了，是不是、啊、就因为这些事情，所以呢就有点受不了了。暗地里呢，他在自己的太子东宫却组成了一个小朝廷，对自己宫中的官吏的使唤与帝王没什么区别。十岁一直啊记恨深受石虎宠爱的弟弟石宣，就命令手下人与他一起前往冀州把这石宣给杀了，凡是不跟从的立刻就斩了手。十岁带领的都是宫里的亲兵，这些士兵啊一起啊玩耍享乐还行，打仗这玩意儿都没什么经验，因此纪律十分的涣散，刚走出几里路四散而逃，十岁这才作罢。石虎一看这个十岁久病不出，就派人的专门去探望，竟被十岁用剑刺伤。石虎这下生气了，就把十岁手下官员抓来，这么一审问才知道，原来啊装的，哎，在宫中的所作所为啊，太生气了。他杀了太子身边的官员，将十岁软禁在东宫。可过了几天心情又变好了，又想赦免太子，就召十岁进宫朝见。十岁呢对他这个爹十分的反感，进宫见了石虎也不谢罪，打了个招呼转身就走。这石虎又受不了了，忍受不了太子的无礼，以此才下定决心要废掉太子。这一次十岁得到了与石虎一样的待遇啊，不过他只能算是咎由自取。石虎杀进东宫之内的大小官员，改立石宣为天王皇太子。那石虎全凭自己的好恶册封太子，后来的事实也证明他的都后宫之乱呢还远远没有结束。这一年是什么时候呢？后赵建武三年，公元337年。此时从东北的辽东传来了消息，慕容晃在兼并了慕容仁的势力之后，再次统一了慕容部。慕容晃自称燕王，派使臣向后赵称藩，约定共同灭段部鲜卑。石虎早有意向吞并辽东，马上就答应在第二年出兵。后赵终于首次加入辽东战场，同时也意味着慕容鲜卑将向中原的渗透。花开两朵，各表一枝。咱们再来看看慕容部这边。慕容部鲜卑兄弟相争，各居一方，倒是给另一个辽东大族呢，严格的说应该是在辽西啊，段部鲜卑呢可乘之机，段辽与慕容仁呢结成了同盟，要灭掉慕容伟的四军慕容晃。就在慕容部分裂的第二年，段辽决定出兵攻打慕容晃的地盘。他首先派了一支军队试探性的袭击图河，没能有所斩获啊。接着就派他的弟弟段兰与慕容汉呢领兵进犯慕容晃的边城柳城，就是今天辽宁朝阳一带。守卫柳城的都督石从啊，应对的十分得当，于是呢让段兰等人又撞了一个大钉子啊，碰了一鼻子灰，这就又回去了。那、啊、也就是说最后也没打成功，是吧？这一段呢就等于是白打了，是吧？那么这一次呢，段兰啊又带着攻城不利的兵回去见段辽，搞得段辽十分的恼火，就将段兰怒斥一顿啊，给他20天整训时间，严令必须拿下柳城。这时候两军再次碰面，打得异常的艰苦。段兰这次也真的是痛下了血本，让攻城士兵披上重甲，带上大盾，架起云梯，四面齐进，昼夜不停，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攻下柳城。石从等人则拼死守城。柳城下的攻防战进行了将近一个月，双方损失都非常的惨重。慕容晃怕柳城不测，派弟弟慕容汉和谋士封邑呢前往增援。临行前，慕容晃再三叮嘱慕容汉说，敌军气盛，千万不要与之对战。然而慕容汉却是个勇猛有余、智谋不足的武夫，封邑劝他坚守，他执意不听，硬要拿鸡蛋去碰石头。结果呢，带兵直逼段兰大军主力，两军在柳城附近牛尾谷当中相遇。慕容汉的军队准备不足，被对手打得大败亏输。幸亏啊，封邑临危不乱，重整残兵，且战且退，这才没有全军覆没。段兰的军队乘胜追击，慕容部的形势可以说是岌岌可危。可不想关键时刻有人出来保驾，此人正是随段兰出征的慕容汉。慕容汉虽然投靠了段部，但是心中到底还是时常挂念自己的这个慕容部的。他害怕段兰就此灭掉慕容氏，于是就力劝段兰说，现在我们虽败敌军偏部，但还没能取得胜势。慕容晃为人狡诈，喜好伏兵，如果他集中全国的兵力来抵挡我们，我军又孤军深入，恐怕寡不敌众，那就危险了。何况我们此次出兵取胜也就够了，何必再冒险前进呢？万一失败，岂不是功败名裂吗？段兰呢不同意，说我军已成必胜之势，哪有撤退的道理啊？你是怕这样会灭掉你的国家吧？如今慕容仁还在东边，如若我军取胜，我就让他来做四军不就完了吗？慕容汉当然不敢承认自己的真实想法，
发誓自己完全是为考虑段国的利益，并非为个人的功名，说着就要带着本部军队撤退。段兰无奈不得已呢也退兵了。所以从这件事来看呢，仅凭这个慕容翰一人之力竟能使本国避免灭亡的命运，这个慕容翰这番表现可是相当的了得呀。但是咱们话转过来再想一想啊，慕容翰所说的难以灭掉慕容氏的理由其实也是不无道理的啊。段兰所率领的军队其实也是段国的全部主力，而慕容晃自身的军队当时也没什么损失，如果真要轻而易战，恐怕真的会演变成两国的大决战，谁都没有取胜的把握，这样的仗谁都打不起。你不管怎么说，慕容翰在指挥上犯的错误总算是没有造成慕容部太大的损失。当然这个慕容翰指的是这个慕容晃的那个弟弟啊，他的这个翰呢是汉水的汉是吧，那个慕容翰呢就是叛逃段国的那个慕容翰呢是浩瀚的瀚啊，翰林这个学士那个翰是吧。所以慕容晃在己方夹攻的形势下，在这个时候总算是也得到一喘息的机会。牛尾谷之败的第二年，经过对军队的重新休整，慕容晃出兵征讨慕容仁，一举攻下了襄平，就是今天辽宁辽阳。又过了两年，即晋成帝咸康二年公元336年的春天，慕容晃趁海水结冰之际冒险踏冰行军，数日后突然出现了慕容仁老巢平郭城外七里处，这个平郭就是现在辽宁盖州。慕容仁这个时候也是啊，仓促应战呢，心中却还蛮以为慕容晃只是派了一支小军队而已，对左右说这次咱们得叫他有来无回。可是等到战场上摆开阵势这么一瞅，全傻了眼了，慕容晃就在敌阵当中。于是慕容仁手下将士心怀意志起来，大将慕容军在两军对决未战之时率本部投降慕容晃，慕容晃军士气大振，将晋军呢大破慕容仁。慕容仁带着残兵败将逃走，又遭部下叛变，被直献给慕容晃。慕容晃先斩慕容仁手下叛变之将，再赐慕容仁一死，慕容家的兄弟之争终于是以慕容仁的失败而告终了。慕容晃统一慕容部，段辽大为震惊，段兰也开始呢后悔起当初没有去追赶穷寇，以致后患无穷。于是段辽再次的派段兰领军数万进攻慕容晃的柳城。宇文部的最后一个首领宇文一窦归也来凑热闹，进犯慕容晃的安境。慕容晃已经没有慕容仁的后顾之忧了，所以亲率大军前往迎敌，两部的军队也是望风而逃啊。这一仗啊很奇怪啊，为什么说很奇怪呢？史书上都说两部的军队叫不战而遁，就是连打都不打，自动认输，一看你好像谁来了，慕容晃来了，好走，扯货跑了，你看。所以这就很奇怪，这让人怀疑这个段辽为什么要信誓旦旦的出兵。我猜测可能段辽的进攻恐怕还是以试探为主，一看慕容晃有准备了，自然是着慌了，也不敢轻易的冒险交锋了。而宇文鲜卑呢则更是凑热闹了，一看你打上去我也打，咱们大伙一块踹他吧，等人家撤了火了他也不敢上了，是吧，人都说不打无准备之仗。可见仅从战略层面来看呢，这个慕容晃在辽东的两个对手啊真的是比不了他。所以此战以后呢，段辽和慕容晃的交锋已经完全处于下风了，段兰的屡次进犯皆被慕容晃打退，段部鲜卑逐渐的由攻势就转入到了守势当中。晋成帝咸康三年公元337年，慕容晃在谋臣封邑等人的劝进下心安理得的坐上了燕王的宝座，以封邑为国相，世子慕容俊为太子，鲜卑人终于是有了第一个属于自己的国家前燕。这个国家从一开始就印下了不少汉文化的烙印，相比于其他的五胡国家来讲啊，它似乎缺少某种胡人特有的那种野性。你看石勒跟他这个儿子是不是，这俩人这什么样啊，这个是不是就跟石碎俩人这都什么样啊。尽管说啊，这个是石虎跟石碎啊，尽管说慕容氏从来没有接受过真正的汉化，也许正是这种文化上微小的差异就决定了前燕乃至以后的几个燕国最终的命运了。慕容晃咱们刚才也说到了，称王以后的第一件大事就是消灭段部，共同的目标呢使得燕赵两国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结成同盟了。就是咱们刚才讲到的慕容晃呢说我要啊这个向你称臣是吧，向后赵称藩，与后赵天王石虎共同商讨讨断大计。这是在晋成帝咸康四年公元338年。由于段辽连续几年屡屡犯边，石虎啊也早有打算好好教训一下这段部鲜卑。
他在国内新召集勇士30,000人，扩充了本国军事力量。此时正好赶上不识时务的段辽派大将段军英攻打后赵幽州，石虎以水陆周兵100,000，陆路步骑70,000，分两路讨伐段辽。慕容晃当然也没闲着，亲自领兵攻略段部的灵芝以北，就是今天河北东北部地区啊，这个城池。慕容晃的作战路线十分的诡谲，哎，总是攻一阵儿，稍有战果就迂回撤退了。段辽的军队始终难以与之正面交锋啊，就是打你一下子我就跑，打你一下子我再跑。面对慕容晃的撤退，段辽决定追击慕容晃。旁边慕容翰啊，这个啊，慕容翰呢，就是那个啊，翰林的那个翰啊，又出来劝说了，说不行啊，现在的形势是赵国的军队已经集结在南边了，我们应该与慕容晃合力抵抗啊。这个时候你还和燕军争，那万一失利，我们还能抵挡南面的强敌吗？另一边段兰一听慕容翰这话就火冒三丈啊，说你可闭嘴吧你，当初我还不是被你这家伙一番鬼话给误了，以至于造成今日之欢啊！我告诉你，我再也不上你当了啊！你别在这说话了，你一说话我就烦你。说着带上本部兵马追击慕容晃。慕容晃的伏兵在那已经等了很久了，段兰没说的，吃着大败仗啊，往南边落荒而逃啊。在南线方面，后赵的先锋大将知雄的大军呢，长驱直入蓟城。段辽所属各郡的守将是望风而降啊。段部鲜卑当初曾经呢也是一度强盛过的，但是到了如今这步田地，连决一死战的实力都已经没有了，那要说他也是啊，哎，算是困兽了啊。段辽困守灵芝城中，身边的大将竟然只剩下慕容翰一个，段辽的眼泪一下子就出来了，拉着慕容翰那手说，我呀不用你的建议，我自取灭亡，我自己我只能认命啊！我却让你流离失所，我心中深感遗憾呢。人说这个英雄末路啊，啊，还有那么句不太好听的话，那人将死亡，说话也善良。那段辽到这个时候才知道反省自己，那迟的也实在太离谱了，不过呢倒是挺感人啊。那么这个段氏鲜卑被灭以后，慕容鲜卑也就是前燕和后赵之间，那可就免不了要有一战了。那么这个路线又朝哪个方向行走呢？欲知后事如何，且听下回分解。